Well, this year we're celebrating our 10th anniversary in China, but mostly what we want to celebrate is the talent of the Chinese artists that we work with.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and emotional moment in my life. Celebrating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our Shanghai Steinway operation. 我期待和施坦威的同仁们、合作伙伴们携手为施坦威在中国的下一个10年的辉煌共同努力。 Steinway 钢琴，它特别能表现我内心的这个声音，表现我的思想，而且它具有非常大的这个力量，它有非常多的色彩。 我第一次真正弹 Steinway 是在华沙肖邦比赛的舞台上，在华沙的舞台上，我们第一次感觉到我们的想象力可以真正得到这种回馈。我弹的第一台斯坦威是1980年，上海音乐学院的那时候只有一台新进的这个斯坦威，然后我经常跑那儿偷去练那个琴，所以那个。 感情非常深。我觉得Steinway最大的我的感触就是传承。我觉得在演奏上面，斯坦威也像每一位艺术家一样追求完美，做到最好。它是我们发声的一个途径，而且需要发出一个时代的声音，与这个时代能够去融合。不同的 Steinway 也是不同的声，就好像人也有不同的性格一样的。我认为就是音乐本身是什么？ 因为它是人类的一个灵魂的一个结晶，那我认为，斯坦威就是乐器中钢琴的演绎中的这个最好的一个乐器。我觉得学艺术一个很关键的东西，就是你对声音的品质要有一个标准。那什么才是标准？我觉得斯坦威的声音就是一个标准。一个弹钢琴的人，包括我在内，一旦在幼年的时候、童年的时候、学生的时候接触到了斯坦威，就会对他有一种不可能被替代的一种依恋。 百年斯坦威，10年中国梦。祝斯坦威中国10周年生日快乐！向斯坦威中国10周年表示热烈的祝贺！祝贺斯坦威中国10周年生日快乐！感谢斯坦威长久以来的大力支持，期待斯坦威在中国创造更多的辉煌。I love Steinway。